汉字博大精深，每个字都是一幅画，每个字都讲述了一个故事。说文解字，带你了解汉字的起源，学习老祖宗的智慧。今天解读的汉字是罗。你要是现在穿越回商周时期，突然有人跟你说我今天去罗了2只鸟，你别以为他在说绕口令，人家说的就是用网逮住2只鸟。没错，罗这个字原始含义就是张网捕鸟。我们来扒一扒它最早的模样。在甲骨文里，罗长得特别直观，上头一张网，底下一只鸟，活脱脱一个鸟进网中的即视感，堪称古代版捕鸟动图。你看，老祖宗这创造力真不是盖的。再看看小篆时期，这个字开始精修脸蛋，从一个路边抓鸟哥摇身一变成了手工艺捕鸟匠。怎么说？除了网和鸟以外，还加上了个密，也就是丝线的意思。这就好理解了，原来这网不是随便哪根绳子扯一扯，是用丝线精织而成的。你说讲究不讲究？那时候可不是随便拿根绳子一兜就完事的，祖先们拿丝线一针一线的织网，那可真叫一个丝丝入扣。所以说小篆的罗既有徽意又有表材质，完全可以去参选最有质感的汉字。到了汉代，文字也进入了职场快节奏时代，书写效率必须拉满。于是小篆里的圆润曲线全都被改成了直线折角，原本精致的网被削成一个四，那个可爱的小鸟锥也成了几撇几捺的骨感形象，密呢也不再飘逸，变得中规中矩。总之整个字就像是从油画变成了素描，风格硬朗不少。楷书一出场，那就是真正的正儿八经标准字典款来了。罗字也终于定型，上边4代表网，下面是已经融为一体的锥和密。虽然不再像甲骨文那样形象，但意思一点没变，依然是捕鸟的网，只不过审美风格从写实派变成了抽象派。不过咱罗哥的身份可不仅仅是个捕鸟工具，随着历史发展，它的内涵也越来越丰富，人生简直开了挂，开始出道做动词，表示用网捕捉，比如那个经典词汇门可罗雀。你听着像夸人家门口很热闹，其实恰恰相反，意思是门口冷清的能张网捉麻雀，冷到发麻。故事发生在汉景帝年间，男主角叫翟公，是当时的廷尉，也就是相当于今天的最高法官。你想啊，权力一大，那拜码头的自然蜂拥而至，门口天天人来人往，热闹的堪比饭店排队。可惜好景不长，翟公后来被罢官，瞬间变成退役闲人。这一瞬间就像按了个宾客清零键，他家门口立马变成荒野求生模式。门前冷清的，连只麻雀都可以安安心心的在那儿谈恋爱，门可罗雀这个词就这么来了。最有趣的还不是这冷清，而是反转。翟公不久又官复原职，官帽带回来后，那些原来人间蒸发的老朋友们像雨后春笋一样冒出来，想再去拍他马屁。这回翟公不装了，他直接在家门口贴了几句大实话，成了后人千古传颂的社交警示语：一死一生乃知交情，一贫一富乃知交态，一贵一贱交情乃见。翻译一下，生死关头见真情，贫富转换看态度，职位高低验人心。那可是社交圈的照妖镜，说得多扎心就有多真实。你看罗这个字，从最开始的捕鸟网一路进化成文化载体，再成为讽刺人情冷暖的利器，这跨度比小李子拿奥斯卡还精彩。还有别忘了，罗也是一个姓氏。罗姓的祖先源于祝融8姓之一，曾建国于河南罗山，后来迁到湖南古罗，定姓为罗。罗姓在中国汉族人口中占比约 0.85% 至 1%， 总人口约1032万至1400万，位列全国姓氏排名第18至20位。四川、广东、湖南为罗姓人口前3省份，合计占比 41%， 其中广东以280万人口居首。总之，一个罗字背后不仅有祖先的智慧，有历史的沉淀，有语言的美感，还有一个个鲜活的故事和社会镜像。所以朋友们，学汉字真的不只是认字那么简单，每个字都是打开中华文化的一把钥匙。学会一个字，等于多懂一个故事，多尝一份智慧。喜欢这种说文解字的内容，就赶紧点个赞，
点个关注，别让好内容也门可罗雀了啊！下期咱们继续聊汉字，不见不散。